天下武功，无坚不破，唯快不破。宁可一丝尽，莫在一丝停。兵无常势，水无常形。刚柔相济，方得至道。因为刀的真意，不在杀，在藏。其实杀人很容易，遇上不服气的就打。打他妈的！后的路，你是一步一擂台。自古正邪不两立，我不入地狱，谁入地狱？他凭什么出头？不要误会，我只是想打死两位，或者被两位打死。就凭这点本事，必不知进退。干脆点，一起来吧。开明剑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江湖的事和你没关系。我就要嫁人了，可我还没过过自己想过的日子。我也想过平静的日子，选择自己心爱的人，用自己的方式去爱他。只是你们太小心翼翼，总是不敢向对方承认这份感情。这悲哀超过了我能承受的极限。我不能让你步我的后尘，你一定要离开我。我宁愿游荡在你身边，做祭奠的野鬼，跟随你。我一直深爱着你。要知道，念念不忘，必有回响。虽有百年之交，但也要各奔前程。他要退出江湖了，大路朝天，各走半边。我是真的累了，想回老家了。